欢迎来到中古车值多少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去桥头的桃园工商附近看一台2014年的 528i 总代理的啊，听说是黑色的啊，跑多少我还不知道，剩下的我们到现场再带大家去看。知道说，哎、欸，你都是原厂保养，阿内我加倍我紧，对呀、啊，啊，其实这个是看你自己的，嗯，对呀、啊。我记得个多贵，哎呀、啊，我是不可能拍在你家呀，啊，我记得买了啦，啊，胶啊胶啊，啊，买了加速开，啊，搁兼操控性其实用足稳的，对、啊，我已经考两只嘛新的啊，哎呀、啊，已经考两只新的啊，过一下。好，那我们这台14年的528已经看完了。好，那它是黑色的，跑82,000。好，那它这台是它是总代理的，其他车子顾得很漂亮，包括里面的环保材质都有换，全部都把它换掉，因为它的公里数比14年算蛮正常的，这样子五年车嘛，五年跑80,000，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差不多啊，好，那我们这台车我们想要收购的价格大概是在95左右，这款车正常在收购的行情大概在95-98左右。好，那再来是因为车子的公里数啊、颜色去取决于它的价钱，正常14年528开价大概在110几，好，那车子回来整理一下，加个管销差不多。好，那很可惜的是，这台没有收到，没有收到。不过还有机会啦，就是帮客人找一下他想换的车种。车主他想要换宾士的 GLC， 那因为还没有找到车子，也没有那么快要换。哦，等他找到车子，确定哎、欸、有车子他想要换的时候，再详细讲解、商谈他的价格、那如果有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。啊，如果你想知道你车子的价格，可以在下方留言或者私讯给我们。那我们影片就先到这边，我要去估下一台车子了，大家下次见，拜拜。